相信大家还感到五月天已经搬出了演唱会的精华，来到这边，也认识了很多的新朋友。然后，五月天今年已经出道第几年了？你们知道吗？已经十五年了。在十五年前，你们已经加入了富邦了吗？还没。还没。那时候我也还没有在富邦开户。今天在这边认识大家，不管大家今天是第一天认识五月天，或者是第十五年跟五月天做朋友，相信我，加入五月天永远不会太迟。谢谢你们。接下来这首歌，我想献给一个人。